大风水秘法，要对喽。3、2。嗨，大家好，我是林海洋。来，大家都说福地福人居，对不对啊？有福气的人呢，就会住到好房子。但是呢，你觉得是不是每一个人都可能住到好房子呢？也不一定哦。有很多呢，企业呢也会住到不好的房子，所以呢，他的事业会坎坎坷坷。那也有很多人呢，虽然呢家里穷，但是呢也可能会致富哦。但是呢，我要告诉各位，现在动荡、时局不安的时候呢，我们更要小心的来布局了。好，2023年就要到来了。2022年，你看很多大企业呢也交不出财报了，上市公司上柜公司还有很多大企业呢在裁员呢，更有很多公司呢连锁店一开几十家呢，结果呢，老板落跑了。员工100-200名呢，根本领不到薪水的也有是不是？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呢，在这个动荡不安的2022年呢，怎么样让2023年更稳定呢？好，9宫风水学里面呢，它有一定的秘法。为什么这样说呢？好，东南西北是固定的，对不对？我们都知道呢，什么叫北极，什么叫南极，对不对？那地球就是这样子，每天都是这样，这个自转。自转的时候呢，还倾斜了23.5度，那个叫马尾度无风带。好，所以呢，每天呢，在东方国家看到太阳的时候呢，西方国家就是晚上；西方国家转到看到太阳的时候，东方国家就是晚上。所以呢，我们呢，这个呢，太阳呢，跟月亮呢，就是由地球这样子每天这样子不停的24小时这样转，所以呢，分秒都会在动的地球呢。它会有一些呢固定的一些法则，好，就像说我们一天24小时，对不对？好，一年有365又1/4天，这是固定的，跑都跑不掉的，每一个国家都一样的。好，只是说你分布的地区不一样比如说美国它有几个时差区，在中国有几个时差区，在欧洲有多少个时差区都不一样，所以呢，我们跟美国联络，跟欧洲联络，那你有差别性在哪里，对不对？所以呢，你要知道这个呢，对我们的风水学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在易经跟梅花易数里面呢，我要跟大家讲解一下易经的法则是什么？什么叫易经？易经就是日跟月，日月法则，太阳跟月亮的法则。所以呢，白天跟晚上的意思易经就是呢改变所以呢，我们在2022年呢已经走完了8白艮运，接下来呢2023年最后一年了。那最后一年呢，2023年要重新布局了。有没有看到我的直播台呢？大家看到了没有？2023年来了，对不对？兔年来了，兔年来了，2023年重新做布局，这个就是要重新做布局。你们都会发现我的直播完全布局不一样了。为什么？因为从8白艮运呢，要走入9子火运了。从8白艮运的9子火运呢，我们在9宫格里面呢，就会知道说，原来呢要先做好布局，就像一个企业一样，你做一个事业呢，你是不是要先做好一些布局？比如说我要装修一个我的办公室，好，我要电话。然后我要水电，然后我要装电脑的架设电脑的机器，然后呢，我要办公桌要多少个人，对不对？都要设置好，对不对？好，我的 office 老板办公室要放在哪里？财会室要放哪里？业务部要放哪里？对不对？这些都要布局好。先布局好以后，你就开始征人，对不对？是不是都要先布局呢？如果你没有布局，你怎么样去把公司经营起来？还有你的业务要怎么布局？比如说你要做欧洲线呢，还是要做美国线呢，还是要做加拿大线呢，或者马来西亚线，或者日本线、台湾线呢？你都要先做好布局呀。这个就叫布局，好不好？所以呢，我们在癸水卯木年呢，要发富贵的话呢，布置9大风水秘法呢，招财纳福又大发财的话，非常重要。好，每一年呢都有个五黄煞，为什么每一年都会有呢？就像我们每一年。每一个月都会不一样，对不对？好，我们从寅开始，寅开始就日出的时间，寅每一个人都一样包括总统一样，动物也一样，一只蚂蚁也一样。寅就是呢3点到5点，日出开始。我们去阿里山看日出几点？4点钟看日出，对不对？那我们到那个海边去看日出，也是大概3点多4点多日出就出来了，对不对？4、5点就看到太阳了，对不对？好，所以明年呢，2023年呢是什么？
在2023年的位置呢是在卯宫，卯宫是什么意思？太阳刚好出起的时间点。好，太阳出起的时间你就看到太阳光咯。所以呢，2023年呢，你要做好全新的布局了。看到没有？我今天的直播台上面呢，完全是新布局，这样就代表说我在2023年呢，是不是提早2个月做布局呢？没有错，因为呢，到2023年的农历1月还有2个月的时间，我已经全部呢做好布局了。来告诉大家怎么做布局。来，第一个秘法里面呢，大门口呢要鸿运七星布阵。好，什么叫七星呢？你知道吗？以前呢叫北斗七星跟南斗七星，对不对？好，这个呢在金字塔里面呢，告诉各位金字塔里面呢为什么叫金字塔？金字塔左边有7个洞，右边有7个洞，这每7个洞一个是对着南极，一个对着北极，所以呢都是七星。那七星呢照射的时候呢，就是呢南北极的七星照射的时候呢，让这个金字塔呢能够接受到七星的能量，这样知道了没有？所以呢七星阵非常重要。那所以我们大门口呢要鸿运七星布星福气财气呢旺气齐发，好不好？那有看到2串5帝钱吗？好，很多人说那我挂2串5帝钱干什么？你也可以不挂，可以放在地垫下面，好不好？你觉得说我这样挂不太好看，我不喜欢这样挂，你也可以放在地垫的下面2边2侧，就是我们地垫摆在上面2串5帝钱放在下面。5帝钱是什么意思？皇帝的钱。好，皇帝的钱它代表的是什么？贵人。几个皇帝？5帝呢？有5个皇帝的贵人呢，你是不是代表能够发财致富呢？对，所以呢5帝钱很重要。如果能挂室内没关系，不一定要挂室外哦。如果你不想挂室外，我们挂室内也可以。好，这是第一个秘法，让你呢这个贵人呢十方来，左右都有贵人，很重要，对不对？就像皇帝一样，左辅右弼，是不是都有贵人呢？一定要这样子，好不好？来，接下来我们看第2个秘法。第2个秘法呢，克定的财位升官位，貔貅元宝聚宝盆大发利市。很多人用貔貅聚宝盆，对不对？也可以用官印，好不好？就是呢官帽。那官帽的话呢，就是印章大印章，也可以放一个大印章。那大印章代表呢升官跟发财。很多人都不懂说为什么要用官印。你知道总统交接的时候，或首相交接的时候，或所有的国王在交接的时候都要什么？比如说我这任要卸任了，我要交接，有一个大的官印给谁？给下一任的总统，是不是？你看他们做交接典礼的时候，都会有一个盘子，然后上面呢有一个大黄色的布包着，然后呢就把那个官印呢交接给另外一位这样子传承，这个叫做官帽。官帽的话呢也非常好。如果你有聚宝盆，也可以放在我们客厅的财位上面。2023年的客厅呢是文昌位、升官位。升官位就是什么？要官帽，官帽是最好，就是有一颗印鉴，大印鉴是最好的，这么大的印鉴，那以前呢，古代有很多的皇帝呢都有用印鉴嘛，就是你知道吗？他们文官有文官的印鉴，武官有武官的印鉴，然后军方有军方的印鉴，都不一样的哦。好，比如说我要皇帝诏曰要下令的时候，要开始要出兵，是不是？他就要有另外一个军方的这个军令。那皇帝诏曰，他是不是要一个是不是要一个诏书呢？诏书上面他要盖章嘛，对不对？所以这个叫做军令如山嘛。好，那军令如山为什么要这么大的印章呢？因为它才叫做什么？皇帝的玉玺，这样知道了没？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3个秘法呢。主卧室的财富很重要。为什么主卧室会有财富？当然有了。你钱要放在哪里？难不成放客厅、放厨房？还是放浴室？当然不可能啊，一定是放在我们的睡房里面嘛，我们的卧房里面。那放在我们卧房里面，当然有个财库位咯。好，所以呢，我们可以用红包、5帝钱、招财包布阵，夫妻和谐，5代齐昌，5世齐昌，幸福美满。好，如果有2串5帝钱放在红包袋里面，如果你要放钱，放钱也可以，放在枕头下面。像我的话呢，5帝钱呢放在红包袋里面，我会放2个5帝钱呢放在我的床下面。
左右各放一个。单身你要放2个哦，我要告诉各位，因为呢，你的床是不是有左右边呢？对不对？才会平衡，这样知道吗？才会平衡。哦，那不要只放一个。可能你说啊，那我睡左边，那我就放在左边，不是，你要放2个。任何一个床都要能够呢四平八稳，桌子要4平8稳，对不对？所以呢，你睡床才会4平8稳，所以一定要2串伏地钱。那我的床呢，像我会放皮夹，钱放在皮夹里面，或者放红包。你可以放呢1680哦，1680或168哦，或666。888都可以，999也可以，反正就是吉利的数字。好，因为走9运，你放999也可以哦。好，那如果要放9990，当然也可以。那个红包袋上面呢，要折起来，那个钱不要用，放在你的枕头下面。好，如果有先生的话，或者有太太的话，就2个人都要有1包，好不好？就睡在钱堆里面，让你呢发财致富。好，那如果你有旧的钱夹，钱夹就是你的长夹，你就可以把外币放在你的钱夹里面，或者你的现金放一些在钱夹里面，因为过年要到了嘛，放一点现金啊，那很多人说，那我就刷卡也可以，你放1、2张卡也可以，好不好？好，那就放在你的衣柜里面或者有抽屉的可以锁钱的地方也可以好，第4个秘法。好，你知道吗？这个是全家人的财库位跟财富位，健康最重要，对不对？好，厨房、米旺跟冰箱是2大财库跟财富。好，所以摆放这一物呢，油水满满，健康满满，财库日日大吉大利。好，所以冰箱不能空无一物哦，冰箱漏水一定要修不能修要换米旺的话呢，让你的米旺呢要满不能没有全满没关系，最少8分7分满，好不好？代表你来年有粮食现在不在缺粮嘛，对不对？你家里有米的话，不管你放乌谷米也好，或者放白米也好你要一半一半也可以，好不好？五谷杂粮你就不会没有饭吃，代表说我们在2023年呢，尤其在过年前就要准备好哦。好。米旺很重要，上面还有5帝钱可以让你招财旺运贵人满满那家人的话要互助，就变成贵人了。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冰箱不能空无一物冰箱每一层都要放点东西，水2瓶最少，然后呢要有一点水果有鱼有肉那你如果吃素，你就放一些素食的东西都可以，好不好？好。那你要放一只鸡也可以，好不好？或者鸡肉也可以来，第5秘法呢，主卧是公用厕所，挂上吉祥字，健康平安旺人缘，吉祥，写个吉祥就可以。好，那这个吉祥的话呢，我们家的公用厕所里面呢可以贴在门上面，吉祥。为什么？写平安也可以吉祥跟平安都可以，因为呢进厕所最怕跌倒。我有一个朋友呢，身价呢上百亿。结果他进厕所跌倒，就这样走。吉祥跟平安最重要，真的。他进厕所跌倒，结果呢就住院了。住院以后就回不来。你看在厕所里面跌倒，身价100亿，你知道吗？做营建业的。好，所以呢，这个第5秘法非常重要那主卧室里面呢如果你们要挂那个5帝钱也可以像我的床头边。我刚才说床下面可以摆嘛，5帝钱那个都可以让你们稳如泰山。好，来吉祥又平安来第6秘法的话呢，书房摆放玉玺冠帽，看到没有这个叫玉玺冠帽，贵人提须升官发大财。客厅也可以摆那书房书桌也可以摆，我这边摆了4个，另外一个帮我借走了还没有还我总共摆了4个今天刚好有新加坡的客户来拿去看了，还没有还给我好，所以呢我这边摆了4个玉玺，摆了4个官帽那所以呢这个官运亨通，财源广进。好，谢谢这个在书房里面摆最好，这就是我的书房，你看我还摆了文昌笔。好，第7个秘法呢，父母房摆放呢健康葫芦葫芦就是福炉让它长寿的宝物，好不好？5帝钱这样子卷起来，让它呢能够有钱花，而且花不完，对
对不对？父母有钱花不完不是很好吗？对不对？很多父母还蛮有钱的呢。那葫芦的话就让它长寿葫芦哈。好，这父母房可以挂这个哈。第8秘法的话呢，你看文昌笔看到没有？要4支文昌笔，我何止4支啊？我这边摆了一排，我这边摆了一排，全部都是。那边更多了。现在因为我要学书法画画哈，那所以我有很多的笔，好不好？所以你可以挂文房4宝哈，文房4宝，好不好？文房4宝除了笔以外呢，还有墨啊，还有砚台啊，都可以哈。砚台也很好，因为呢，今年的中宫刚好是文昌，文昌的话代表是什么呢？就是文房4宝。你如果有文房4宝的话，今年升官发财的几率会很高哦。好，那接下来第9秘法。好，餐厅摆放呢，这个满仓吉祥放，财源滚滚又健康哈。餐厅或者客厅都可以摆这样的画哈。另外一种的话呢，是有那个米仓的画哈，有米仓的画，那这个是可以摆客厅的画，好不好？另外是有一个是米仓画，你看有金山、银山，看到没有哈？还有那个太阳光哈。那左边比较高哈，左方来水有没有？就是那这边叫天山来水整个的还有一个呢聚宝财这财库这个水看到没有？天山来水，还有太阳光，还有金山，看到没有当然我的吉祥话很多你们如果要想挑的话，也可以上我的官网去看那我要告诉大家，先做好布局先做好布局。好，那整个做好布局以后呢，我们家里的风水运就会很好还有我告诉各位如果你们要摆那些动物的话，不要随便摆尤其是狮子、老虎就是猛兽的动物，鹰啊、老鹰啊这种，或者像是蛇啊这些就是鳄鱼呀就是你摆那些动物的话呢，要非常小心，不能随便摆，好不好？毒蛇猛兽啦这些就是蜈蚣啦就是比较凶悍的那些动物啊，不能随便摆摆错位置会让家运不好好，2023年就要到来了，我们提早做好布局那不要一直在跟我讲说福地福人居，我们不要尽信，但不要太迷信，但是要相信，好不好？你认为呢？很多事情是看不见的，为什么要念阿弥陀佛？对不对？那礼佛对我们来讲可以平静我们的心灵，多做善事，我们呢有喜悦之心，对，家运要好，我们呢天天过好日子。好，也希望大家呢能够在2023年呢提早做好布局，花点小功夫就可以让你好运旺一整年，不是很好吗？好，谢谢大家，不要忘记海洋老师帮我按赞、分享、开启订阅、按下小铃铛。那当然你的随身皮夹一定要看看如果破旧的话就要换掉咯。好，也希望大家呢礼拜天的下午1点呢48分呢，海洋老师呢还要再教大家呢在59频道微法59频道呢1点48分，请大家可以上电视参考一下海洋老师教大家2023年呢犯太岁如何化解，好不好？谢谢你们。不要忘记了59频道谢谢大家，不要忘记帮我按赞、分享、开启订阅、按下小铃铛，拜拜。